4月8号，欧盟27个成员国正式的批准通过第5轮对俄制裁措施。我们通过报道知道呢，可能第6轮已经在酝酿当中了。自乌克兰危机爆发以来呢，确实欧洲的一些国家一方面对乌克兰进行军事援助，一方面对俄罗斯进行这个制裁打击。很多人都说这个俄罗斯可能扛不住了，但是我们也看到卢布依然坚挺。石先生，您怎么来看？俄罗斯呢，撑不撑得下去呢？主要是取决于他自己的态度。如果俄罗斯政府态度呢很坚决，而且呢俄罗斯老百姓呢也支持俄罗斯政府，那么俄罗斯就能够撑下去。毕竟俄罗斯呢是世界级的大国，整体实力呢还是很强的，特别是俄罗斯呢在粮食能源资源等等方面很丰富，这是它撑得下去的基础。对于俄罗斯人民来讲呢，经济上肯定是受到很大的一个打压，从吃牛排到吃土豆，其实呢也能活下来，但是也算是扛住了。但是这个付出的成本和代价呢，也是非常非常巨大的。4月7号，俄罗斯人权理事会的席位被暂停了，但是仔细观察呢，我们会发现反对暂停俄罗斯资格的有24票，这个弃权的58票，这个数字加起来要比3月初的时候这个联合国大会通过决议谴责这个俄罗斯的行动那次决议呢要多。有评论就称，国际社会围绕如何处理这场乌克兰危机呢，正在日益明显的形成第3阵营，发出第3声音，也就是说不赞成简单化和情绪化的处理。那接下来这个第3声音会否这个越来越多，声量会越来越大？它的出现对于整个局势的走向又有什么影响呢？其实它体现一个根本的问题，也就是说，俄罗斯作为一个大国，它其实还是在整个的世界经济体系里有非常重要的影响的。其中很重要的一点表现就是我们看到在能源这一方面，美西方现在要加大对俄罗斯的制裁的程度，但是我们看到其实作为重要的这个能源的供应商，中东国家其实并没有紧跟美西方的步伐，它其实成为一张非常重要的一个中间的力量啊。那么从这一点角度，我们也看到，其实也就是说，在制裁、在对抗俄罗斯这方面，全世界并没有完全形成一个统一的这种共识啊。另外一个就是这个需要看到的是，因为这种大规模的无差别的这种经济制裁，对于第3方、对于其他国家的影响越来越大。所以说这些不是相关方，但是又被波及到的国家和地区，肯定要发出自己的声音。至于说能不能改变局势，我觉得可能这种可能性又不是太大。就像2个人打架，最终不打了休战了，我觉得是有2种可能性，一种是打不动了，打出结果了，胜负已经分出来了；另外一个情况就是警察来了。现在的这种第3方，我觉得很难去扮演警察的角色。最终的局势还是要取决于相关方博弈的程度和结局吧。近期，美国及其欧洲盟友就乌克兰危机的态度变化非常明显。2月21号，当俄罗斯承认乌东的顿涅茨克与卢甘斯克独立的时候，拜登表示，北约的防卫义务仅限于北约国家领土，而不包括其他地区。但是随后，自3月15号起，先是波兰、斯洛文尼亚和捷克3国的总理，再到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然后是英国首相约翰逊，一改隔岸观火的姿态，先后出现在了基辅。与此同时，来自欧美的武器装备也越来越肆无忌惮地流入乌克兰。美国北约加大对乌军事援助力度，欧盟高官渲染乌克兰必胜，这将给地区局势带来哪些负面影响？从波兰总理炮轰德法对俄不强硬，到匈牙利、塞尔维亚硬刚英美，不在俄乌之间站队，欧盟内讧不断，一个已经被撕裂的欧洲又会对局势产生什么影响呢？一起来洞察关键。当地时间4月11号，奥地利总理内哈默访问俄罗斯，与俄总统普京举行会晤。内哈默在会晤结束后发表书面声明说，他与普京的会谈非常直接、开放和艰难。他向普京发出最重要的信息是，这场战争必须结束，因为战争只有输家。内哈默强调，他此次莫斯科之行不是友好访问。他明确告知普京，欧盟对俄罗斯的制裁将继续，如果乌克兰继续有人死亡，制裁还将收紧。据奥地利媒体报道，内哈默与普京的会晤持续约75分钟。按照澳方要求，双方没有发布会晤的照片和联合声明。
内哈默是自2月24号俄罗斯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以来第1位访问俄罗斯并与普京举行会晤的欧盟国家领导人。不过，对于内哈默此行，英国《金融时报》刊文指出，奥地利常被欧洲其他国家视为亲俄，此次行程几乎肯定会引起西方国家的不满。在内哈默之前，4月8号，欧盟委员会主席和欧盟最高外交官抵达基辅，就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寻求加入欧盟一事，向他提供支持和保证。乘火车从布鲁塞尔抵达基辅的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对记者说，他要向泽连斯基传达的最重要信息是，乌克兰将走上欧盟道路。就在冯德莱恩抵达基辅后的一天，4月9号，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秘密抵达乌克兰首都基辅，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举行会谈。据英国《每日邮报》报道，自从本次乌克兰危机爆发以来，泽连斯基和约翰逊建立了密切的关系，几乎每天都在通话。几周来，约翰逊一直渴望访问基辅，但唐宁街10号首相府一直在试图对此次出访保密。网上出现了一段视频显示，约翰逊正在从波兰开往乌克兰的火车上。约翰逊的此次访问本来是要保密的，直到他离开基辅。然而，乌克兰驻英国大使馆在9号下午的一条推文中宣布了这一消息，其账号发布了一张两国领导人聊天的照片，标题为“惊喜”，还配了一个微笑的表情符号。约翰逊后来在推特上发布了自己访问基辅的照片，称他在那里是为了显示我们对乌克兰人坚定不移的支持。另据英国天空电视台称，在这次会晤之前，约翰逊宣布了英国政府将向乌克兰追加提供价值1亿英镑的武器装备。英国国防大臣华莱士则宣布，英国将向乌克兰提供重型装甲车辆。欧盟一方面积极为乌克兰站台，另一方面，4月8号，欧盟27个成员国正式批准通过第5轮对俄制裁措施，包括禁止进口煤炭、木材、化学品和其他产品。其中，煤炭进口禁令将从今年8月第2周起全面生效。要知道，俄罗斯煤炭约占欧盟各国煤炭进口的45%，与进口俄罗斯天然气的份额相似。日前就有欧盟官员建议民众减少洗澡时间，并多准备一些羊毛衫。事实上，欧盟选在用煤相对低谷的8月实施禁买，本身就是兼顾用煤和弃煤成员的利益，更多是一种政治姿态。需要强调的是，欧盟屡屡在不是诸如天然气呀、有色金属呀、金融呀、航天等致命领域切断对俄关系，反倒如此碎碎念的切香肠搞动作，反倒暴露了自己的软肋，那就是欧盟看似是世界第1大经济板块，可缺乏战略自主能力，无法完全从自身利益出发去解决对俄关系，妥善处理乌克兰危机。不过，目前欧盟还未能就进口俄油气纳入制裁范围达成一致。《华尔街日报》援引外交人士的话称，欧盟官员和一些成员国在敦促采取措施，减少对俄油气的进口，但这些提案仍面临来自德国等一些国家的阻力。也许正因为此，当地时间4月12号，德国联邦总统施泰因迈尔取消了原定前往乌克兰基辅的行程。基辅方面向德国联邦总统办公室明确表示，目前还没有准备好安排相关会晤。乌克兰外交人士对此作出解释称，我们都知道施泰因迈尔与俄罗斯的密切关系，他眼下在基辅不受欢迎，我们会视情况做出改变。不过，对于坚决反俄的波兰来说，对欧盟成员国不愿切断与俄罗斯的能源往来十分不满意。波兰总理莫拉维茨基甚至公开指责德国是制裁道路上最大的绊脚石。波兰的国内港口公司还一直在德国境内法院发起诉讼，要求德国法院取消北溪项目。不仅是怒对德国，日前莫拉维茨基还将炮火指向了法国总统马克龙，因为马克龙主张与普京进行沟通，寻求通过外交手段化解俄乌问题。据俄罗斯塔斯社统计，仅从去年12月至今年3月初，马克龙与普京至少联络了14次，包括电话、视频会谈及其赴莫斯科当面沟通。其中仅2月，双方就交谈了11次。当然，其实马克龙和乌克兰总理泽连斯基也联系了10余次，不过在莫拉维茨基眼里，这些通通看不见。有分析指出，莫拉维茨基公开对欧盟那2位老大哥如此不客气，底气正是来自美国。
要知道，就在不久前，拜登还亲自跑到波兰为其打气。在这种背景下，波兰不仅不怕得罪德法两国，还公开叫板俄罗斯，称对美国的核武器部署保持开放态度。另外，值得注意的是，4月7号，联合国大会进行表决，审议暂停俄罗斯在人权理事会的成员资格。结果93个国家赞成，24个国家反对，58个国家弃权。虽然决议以2/3多数通过，但其实如果仔细观察，反对和弃权也达到了82票。对此，浙江外国语学院教授马晓林就分析称，从投票结构和流向看，国际社会围绕如何处理这场危机，正日益明显地形成第三阵营，发出第三声音，即不赞成简单化和情绪化处理，拒绝非此即彼的分裂国际大家庭。第三阵营出现，第三声音出现，反对美国欧洲这种一边倒的这种方法，它会推动局势走向缓和谈判。避战，不要输送武器，不要火上浇油。我觉得这种理性声音的增长，理性阵营的扩张，将对俄乌危机回归理性处理，对恢复世界的这个治理和秩序是件好事情。